近日，央视再次曝光歼20隐身战斗机的重要信息，全新的机库首次亮相，是否内部暗藏了什么玄机？近日，在央视发布的纪录片中就出现了歼20的身影，但是战机背后一排排整齐的机库就格外的吸引我们的眼球，它终于不再是以前我们看到的简陋的模样。而这些首次亮相的全新机库不仅现代感十足，同时大门看起来也更加的厚实，有网友戏称充满了民主的气息，歼20享受到 F-35 的待遇。美国的 F-35 和 F-22 都是停在恒温机库中的，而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它们机身表面涂抹的锡箔材料必须处于恒温恒湿的状态，否则这些涂层的使用寿命将极大的降低。通过 F-22 最近出现的照片，我们也能看出它机身上的隐身涂层确实存在问题，而通过以前的报道我们可以知道，中国在隐身涂层材料上的技术似乎要比美国先进得多，中国研制出的超级材料就得到了包括美国在内的各国专家的肯定。并且在以前的视频当中，我们就能看到歼20停放的机棚用四面透风来形容一点都不为过，可见歼20不会像 F-22 那样成为娘娘。那么这些首次亮相的全新机库到底是怎么样的呢？它是否也和 F-35 F-22 的机库那样内部暗藏玄机呢？在视频中我们并没有看见，虽然我们也不清楚歼20的这些全新机库到底有哪些功能，但至少有一点可以得到确定，未来我国空军的战力将得到极大的增强。虽说换了全新的机库能增强空军的战力有些夸张，但需要注意的是，尽管我们的隐身材料比美国更加先进，但这不代表我们的歼20不能用恒温机库。恒温机库对于歼20来说虽然不是必需品，但它确实能极大地节省隐身战机的维护和保养成本，令歼20的作战效率更高。如果说美国的 F-22 和 F-35 加上恒温机库的战斗力为一的话，那么歼20加上恒温机库的战斗力就至少在 1.5 以上了。毕竟美国曾亲眼出现过 F-22 因为维养而无法满足出勤率的问题，相信这种事情在歼20身上是不可能发生的。目前歼20的全新机库也只是在央视的视频中惊鸿一瞥，我们对于它的具体情况也根本不清楚，但不论它是不是恒温机库，相比之前四面漏风的机库，对于歼20来说都是一件好事。随着歼20数量的变多，未来中国空军的战斗力也将越来越强。